有人沉浸数学天才少女的狂欢，却无人关注广东梅州洪水的泛滥。如果不是刻意去搜索，大数据不会让你看得见。梅州人民正在遭遇苦难之灾，暴雨导致多地被淹，房屋浸在水里，一大片一大片。村民刚过完桥，半分钟后桥梁就突然被洪水给冲断。半夜，村干部连夜敲门，四处大喊：“快跑，撤退！”不到半个小时，人完好无损。家却只露个尖尖，望着眼前黄色的汪洋，村民发出感叹：活了30年，第一次见这么大的洪水呀！劫后余生的人们还在惋惜自己的财产，殊不知已经有好多人失联。根据官方消息，目前已有5人遇难，15人失联。天灾的肆无忌惮，却让老百姓承担了这份苦难。有人不幸，也有人被幸运所眷顾。广东梅州梅县区松原镇被淹。当时一位90多岁的阿婆被压10多个小时，好心的村民拜托救援队为老人收尸，没想到阿婆手脚能动，坚强存活着。同样是在梅州大埔县，一个老伯被洪水围困，紧紧抱住路灯不敢动弹。危机时刻，消防员出现，才得以脱困。广东梅州洪水都退了，为什么当地居民也高兴不起来？所谓不经他人苦，不能乱评论。这次洪水来势凶猛。说是水，看起来简直就是泥石流过境，街道上全是黄泥巴，断水断电。村民描述，店里的水淹到2楼，直接到膝盖了，东西来不及搬，身处1层的店铺全部大清洗，冰柜报废，汽车成了泡水车还能留住，10几厘米厚的淤泥，什么门都无法拦截洪水的降临。所以为了及时止损，洪水刚退，居民就开始清淤，出来捡东西了，各种你能想到的都有。路旁的树倒了，对比镇上的居民损失，村庄损失更严重一些。水一直排不出去，因为周边的河流都满了，只能让自然泄洪。有的人等不到救援开始自救，撑着漂浮物出来了。13万户停电，部分区域学生停课，至今为止仍旧一些村庄和外界失去直接联系，大伙都处在无助的状态，信号塔也阵亡了。按照本地人的描述，省内应急管理局呢调派了3架直升机前往救援。这次梅州的洪水为什么这么猛，来势汹汹？5.1的高速塌方事故才过去了1个多月，今年的雨量真是有点离谱。一来怪基建，城镇排水很差，根本排不出去，造成下雨就淹，很多垃圾流进下水管道，超过了地面的渗透能力和下水管道的一个排水能力。二来因为天气，早在下雨之前，官方就发布了通知。6月15到16，梅州和粤东市县有大雨，局部地区有暴雨，并伴有8级大风，局地呢10级、短时大风等强对流的天气。3是因为地形因素，客家人居住在山区平地，房屋自建，平时生活取水和灌溉很方便，土地很肥沃，但有天灾来的时候很危险，从山上下来的水流夹杂着泥石，变成泥石流，变得浑浊，冲击力就更大了。河流一满，造成2次倒灌，村民流离失所。好在洪水无情人有情，消防增援力量兵贵神速，救援物资输送、灾后救助和服务群众等工作有条不紊地进行当中。多希望两广的雨水下到山东和河南。同时我们也希望呢这场暴雨能早日退去，希望广东梅州的朋友们能够平安地度过这场天灾浩劫。倾盆霹雳全村惊，滚滚山洪瞬间生，室外内涝门内雨，浑身犀利锁没成。